让我打就打中了。要我平常我肯定跟你杠两句。今天的话，马上就分开了。我闭嘴。以后要是没有你跟我抬杠，我不习惯可怎么办？陈江不是也挺能抬杠？他敢。我可能也会不习惯。我更想哭了。哎呀，哎呀，我受不了，我受不了。好啦，没事的。虽然我们毕业了，虽然我们只相处了4年，虽然很短暂，但是感情不会消失。Always online，always online。微微，你这个妆超级花的，待会儿如果要拍照的话，就哪里啊？对啊，你去补一下吧。我去，待会儿还得拍照呢。你去找卫生间。我陪你去。好，走，再去。带没带化妆包？带了。快，赶紧把你们眉毛补上。要喝水吗？要一会儿，谢谢。我去补妆。你们要喝水自己来拿啊。我这个。走了。这边，快！就在这边吧。哎，陈强，你要说的话什么的，你都记住了吗？玫瑰。那应该去拿玫瑰呀。好。然后我们在这儿弄一个爱心，然后把它堆起来。堆起来之后，旁边撒一圈玫瑰花。从哪开始？堆起来是吧？来，我帮你。好，这边多了。改一下。这样可以，这样可以，可以堆起来了。快点！怎么堆？就这样，把它全部这样。把它们都堆起来是吗？对，堆一个爱心，还有玫瑰花，怎么样？你觉得？可以啊。他应该会喜欢的。希望能成功吧。不要睁眼哦！哎呦，别睁眼啊！哎，我刚补的妆，别给我弄花了。不会的，我不会碰到你，小心啊！小心啊！跟着我们的步伐，小心一点啊！到了没啊？快到！来，准备，迈脚，右脚，迈一步，哎呀，迈一步，哪个脚？心脏！不可以！站好，来这里啊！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OK， 2、1。专门换了西服来的。怎么样？这领带跟这西装搭吗？你觉得？但我感觉今天领带系得好像有点紧了，一直勒着脖子。你要把这个。你干嘛？你想亲就说嘛，你还弄这些小动作。
回去之后都认真考虑过了，我特别理解您跟阿姨有点不放心我和芝芝在一起，你们怕她会受到伤害，但是我想跟你们表明，我对桑稚是真心的。桑稚还有2年毕业，我会先在这里打拼，为我们俩的未来努力。你确定以后留在南吴重新打拼？当然，叔叔阿姨，我呢，有的东西不多，但是我会用我的所有，一辈子对芝芝好的。孩子，你的诚意我们都看到了。其实你们谈恋爱的事，芝芝跟我跟她妈妈已经提过很多次了。当然了，都只是听她说，我们心里没底的。小段，我跟芝芝的爸爸最担心的也，其实还是希望芝芝能够幸福。对，其余的都不是重点。我懂了，我现在才终于明白，为什么芝芝能那么好。有你们这样的父母，真的是件很幸福的事儿。